跟阿土搞节目了，阿土现在越来越暴躁了，这样子再搞节目，我怕我会受伤。阿土的手暖暖的，他那个手啊暖暖的，知道吗？不跟阿土搞节目了啊！跟阿土搞节目搞伤我自己都伤过了，都被阿土搞伤了，好难受，所以不想跟他搞了，好吧？给阿土来个大套餐，然后这边这个跟着阿土的小兄弟也给他来个套餐，这个小兄弟啊，然后给阿土自己吃一个大的，快点来了！来了，完了，吃了个半饱，哎呀，走那边去，走阿土，在那边去吃吧。但是这帮子又跟着我们了，这帮子推土机搞不搞得定？搞不定。他不是人家一个猴群的，你说跑不跑？人家即便对面冲过来6、7个15、16岁的小兄弟，全部拿着那个小卡尺过来追你，你跑不跑？现在变他带路了，去那边。我以为老鹰忙上去了，知道吗？走了很远了，我们刚才不是看到吗？他们往这边上，我们都走到这边了，里面都到那里了，他还有几个安保队员下来。走，没办法。龙卷风往这边走，老鹰往这边走，达尔文往那边走，全部上山。我去，这几个秃鹰10几个，搞得节奏都断。节奏都断了，你们俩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在广西特别灯的话，你们就看一下我的橱窗，好吧？我的橱窗有那个以前我们在热带丛林里面用的那个驱蚊水啊，非常好用的啊，你们可以那个试一下。在这边我是用不上了啊，但是好东西我还是推荐给你们。哎呦，一杯凉，好喝。对，在我直播间用也是一样的，好吧？全网都一样的价钱。我橱窗有啊，怎么没有？你们上次不是叫我上了吗？原来我全部都下了。哇，这帮全部跟着，推土机很难啊，有些比他还要饿。上啥链接？直接点我头像去橱窗买。以前我用过啊，以前非常好用，但是这里没有蚊子哩，无用武之地了。这个位置合适了是吗？他坐下了，他觉得这个位置合适啊。陈女士，下次在我的橱窗买啊，下次在我的橱窗买都一样的。得了，他们过不来了，这里是推土机的天下。哎呦，快点吃，人家又来了。怎么这帮子？反击一下，对，让他们不要跟他们太紧。哎呦，推土机差点把这个抓住，这小东西吓到起飞，马上回头看有没有兄弟。每次都是这样。来，你在我手上拿，这样子方便，他们抢不到。在我们手上拿啊，推土啊，在手上拿来，这样子他们抢不到了。还有一颗。走，推土送。不知道啊，不知道认不认吗？不需要他认了，有啥认的这些？不搞我就行了，可以观察他就行了。
激素分泌旺盛啊，自己调节的。整个草场的猴群全部跑上山，跟那几个秃鹫搞完那一次以后，奇了怪了，全部跑了，没有了，就推土不怕啊，要跟着推土机混，哇，跟着这个恶魔。得了，推土机差不多了，现在山上面还是在喊着的。刚刚那个非常的神秘啊。那一帮秃鹰明明我们就看到他们在抢那个东西，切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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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那里抢，我们过去什么都没有，很奇怪。3个角吗？真的是3个角，哇，3个角猴群来了，抢我马上打你。那3个角也不怕，3个角在上面吃点玉米啊。哎呦，3个角受伤了，肩膀。哦，不是，哦是啊，这里肩膀被人家咬了一口，不知道跟谁打架。妈了个包子！来，谁抢？谁要抢？还抢不抢？还抢不抢？3个角不怕你打的，3个角不怕你打的，懂吗？来，还抢不抢？还抢？放倒！还抢我！那不能惯坏啊！以后我给就可以拿，不给你就不要拿。他不怕你打的，他知道你不打他用力的，他不怕你打的。这个3个角很赖皮的，是没？他一点不怕你，你打啊！他说，对了，这样子了，好好问吗？好好问就给了吗？非要抢，抢了人都生气了。好了，走吧，还他妈抢，走不走？踢你了啊！踢你，走啊！推土机都没他们抢的这么凶，我操！他抢完那个母猴也飞过来，那2个母猴也飞过来学他。这是哪里的？大眼，看啊，大眼啊！这个年轻的一个，看到没？大眼，这个年轻一个啊，这个一个，2个大眼仔，还有一个大个的不在。大眼仔有人的，有兄弟的，年轻的1个、2个、3个，加那个大个的，最少有4个。大眼仔吃点，大眼仔吃点就吃点了，不要抢啊！是不是听不懂？阿叔，走，上山啊？不去了，没信号里面。你去吧，我不去了啊，注意安全啊！好。阿叔叫我上山，我去。阿叔，现在我还上得了山吗？不去了，没信号，有信号我们可以去是吧？没信号去了也没用啊，我一个人看没意思啊。